正要开车出门，结果侦防车先挡在前方，确认没有危险之后，远景冲上前，警察下车，下车，根本没时间反应，只能好好配合离开车内。下来，下来，趴好，趴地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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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叫你趴地上。仔细看，远景拿着防弹盾牌，一刻不敢松懈。原来这也是改造手枪工厂，就怕一个不小心被嫌犯持枪反击。地点在台北市社子岛，警方一路从新北市跟监主嫌到台北市。嫌犯疑似就是看准这里四处都是厂房，因此平常会发出各式各样的声响，来作为掩护，躲在里面改造枪支，私下贩售。埋伏跟监终于逮到人，只是警方进到里头搜证，看见阁楼门口至少贴了三张符，再看看另外一边，又有不同样式的符贴在门口。原来林姓主嫌不想被抓，特地去求了平安符，在厂房里四处张贴，就是希望警察大人不要找上门。工厂内被搜出改造手枪、冲锋枪、半成品、砂轮机子弹等等工具，甚至还有各式的毒品原料，通通遭到查扣。年约50岁的林姓嫌犯是木工，明明是木工厂，却传出砂轮机的声音，让警方确定他躲在里头改枪。他自己一个人租下这间工厂，买生存游戏用的枪来改造，短短3个月就被抓。木工斜杠改枪，求福保平安，贴再多张也没有用。TVBS 新闻是郭颖新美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